在超视距作战的今天，舰炮是否还有存在的必要？现代海战与空战一样，都是超视距作战，或者说导弹出现之后，战争的模式就已经彻底改变了。而舰炮这种射程不过百公里的武器，就变成了可有可无的角色。不过问题是，各国军舰都不约而同地保留了舰炮，那么背后的原因是什么？现役舰炮中谁才是最强？导弹万能以及舰炮无用的说法其实早就有了，但争到现在也没有一个准确的答案，谁也说不过谁。不过就实际情况来看，结果已经很明显了，导弹或许不是万能的，但舰炮一定是有用的。各国的军舰都没有放弃舰炮，比如美国的 MK45 舰炮、意大利的奥托127舰炮、俄罗斯的 AK130 舰炮。问题这就来了，这三者谁更强一点？如果让火力军来回答这个问题，那么答案一定是 MK45。 原因也很简单， MK45 的综合实力足够强。注意重点，综合实力。如果单纯的对比纸面实力，三者是没办法分出高下的，设计思路都不一样，怎么分？俄罗斯的 AK130 舰炮追求射速威力，美国的 MK45 舰炮则是以射击精度和可靠性为主，奥托127舰炮与俄罗斯的 AK130 类似，同样是追求射速与破坏力。所以在射速这方面，奥托127与 AK130 差不多，单论一个炮管的话，射速都在每分钟40发左右。但 AK130 不讲武德，有两个炮管，整体射速比奥托127高得多。而 MK45 就有点弱了，射速每分钟20发，在火力压制敌方时威力略显不足。但是就可靠性来讲， MK45 又能吊打奥托127与 AK130， 其最大的优势就是试装性。美国海军尝到 MK41 型模块化的甜头之后，将 MK45 也设计成了通用型舰炮，伯克级和提康德罗加级都能用，重量也很轻，24吨左右，并且在之后的改进中优势也相对明显，需要修改的部分只占到 15%。 而俄罗斯的 AK130 太笨重了，重量高达94吨，甲板以下部分的安装深度达 6.2-9.4 米，也没有安装炮口制推器，后坐力很大，估计是因为舰炮本身就很重，不太需要。也正是如此，该炮只能安装在大型驱逐舰和巡洋舰上，试装性较差。这也是为什么俄罗斯要在 AK130 的基础上推出单管的 A192 舰炮，在重量上只有 AK130 的四分之一，可以装备在中小型舰艇上，相对的射速也降低到每分钟30发。奥托127舰炮则是属于二者之间，只能说中规中矩。至于舰炮威力、射程这方面，基本上都差不多，具体情况可以参考当前的坦克，口径差不多，威力也差不多，无非是炮弹有区别。三者可以安装各种型号的舰炮，普通的就暂且不提，无论是哪种舰炮都能用，重点还是那些增程型号的炮弹。就比如奥托127舰炮的火山系列可以分为三种型号，非制导、末制导和制导型，甚至还有远程制导型，最大射程超过100公里，精度可以达到20米以内。 MK45 舰炮也是如此，照明弹、烟雾弹随便选，还有之前的增程制导炮弹与远程精确制导炮弹，最大射程100公里以上，可惜的是后续没什么消息了。AK130 舰炮采用的是整装式破甲高爆弹，其中 F44 型炮弹可以击穿30毫米厚的均质装甲，防空的 ZS44R 炮弹可以拦截飞行高度8米的反舰导弹或者飞行高度15米的飞机。所以就性能来说，舰炮与坦克炮的情况类似，具体选择哪种取决于具体的作战需求和舰艇设计。不过需要注意的是，就算是舰炮的设计理念不同，但目的都是一样的，那就是提高对目标的毁伤概率。
这就有另一个问题了，在射程、速度、命中精度等方面，舰炮很明显不如导弹，那为什么还没有被淘汰？其背后的秘密是什么？现代海上作战已经是超视距化，特别是那些大型军舰，已经不会再出现那种舰炮对射的情况。面对敌方无人舰艇的突袭，大型军舰配备的近防系统以及一些大口径机枪也足以应对，舰炮的存在感就很小。于是就有一种说法，砍掉军舰上的舰炮，然后把空出的位置安装更多的垂发，看上去也没什么问题。但一艘军舰的吨位是有限的，想要增加火力就只能削减其他东西，直升机机库肯定不能砍，撑起区域防空的 CIC 和空情中心自然也不能砍，也就一个舰炮，可有可无，大多数的时候都用不到。不过现实情况却是各国军舰都没有淘汰舰炮，原因也很简单，虽然舰炮年龄大，但是它是不断升级的。现代舰炮不是那种单纯的火炮，看上去舰炮跟火炮一样，都是一根炮管架一个炮塔，但是二者在内部结构上的区别很大。在舰炮发射台内部是一个已经实现高度自动化的武器系统，由炮塔、动力舱、供弹舱、技术设备舱和主战中心舱等组成。以上这些东西已经让舰炮具备除了对地对海攻击外的其他能力。现代舰炮可以用来打击空中目标，甚至是用来反导弹，而且现代舰炮也是可以超视距作战的。目前炮弹与导弹的界限已经很模糊了，导弹与炮弹都是追求毁伤效果，在技术上较为接近，当然区别也是有的，比如动力不同。炮弹属于无动力飞行，飞行会遇到阻力，而且也无法机动。就算是配备 GPS 与激光制导，炮弹也只是根据弹翼或者其他东西修正方向。而导弹追求机动性，屁股后面配备了一个发动机，中间阶段可以机动打击移动目标，这也就导致二者的目标不同。导弹负责打击远距离移动目标，而炮弹负责近距离目标。不过需要注意的是，这只是之前，现代炮弹的发展让二者之间的界限越发模糊，炮弹也可以是导弹。炮弹与导弹区别其实就是发动机与制导，但是现在这个问题已经解决了。说白了，炮弹其实就是一个出膛后靠惯力飞行的铁疙瘩，但是现代制导炮弹已经可以利用火箭发动机或者滑翔增加射程，再加上末端精确制导，攻击100公里以外的目标并不是很难。就比如 MK45 之前研发的增程制导炮弹就加装了一个火箭助推器，而且陆军那边已经在搞 Ramjet 155冲压炮弹了，海军估计也快了。除此之外，还有一些我们经常说的东西，比如弹药数量、价格的问题。随着反舰导弹变大更强，但价格也是越来越贵。反舰导弹的价格要比那些非制导炮弹贵上1000倍左右，在对付低价值目标时没有成本效益。就比如美国海军当前在红海的作战，打击胡塞武装的那些小艇和无人机，最佳方案就是舰炮，其次就是数量的问题。与数量有限的反舰导弹相比，军舰可以携带的炮弹那可就多太多了。一艘驱逐舰可以携带大约500枚炮弹， MK45 舰炮的备弹量大约是400多发到600多发，不同战舰准备炮弹的数量也不同，比如伯克级驱逐舰的储弹量为680发，而奥拓127舰炮的备弹量是475发，但导弹只有几十枚，就算是一坑四弹，那大多也是防空导弹。如果驱逐舰使用垂发，每携带一枚反舰导弹，就会相应的减少防空导弹的数量。而使用舰炮攻击低价值目标，军舰可以保留数量有限的反舰导弹来打击远程高价值目标。反舰导弹的最小交战距离一般在10公里左右，相比之下，舰炮可以射击20公里以外的目标。如果军舰出于某种原因必须向一个非常近的目标开火，那么舰炮就是第一选择。其次，炮弹不容易被击落。军舰上的现代防空系统一般都是用来拦截导弹，对炮弹的防御能力非常弱。舰炮是一种非制导炮弹的武器，可以在最密集的电子战环境中使用。
相比之下，导弹的复杂程度天生就容易受到软杀伤措施的攻击。最后就是两栖登陆的问题，虽然登陆作战的前提是拥有制空权，但总要有火力去掩护地面部队，这个时候就要用到舰炮了。较大口径的舰炮属于一种有效的对岸火力支援武器，可以长时间连续射击，投弹量大，可以炮轰对方暗防的固定面目标。因为有含水冷却系统的存在，舰炮不会像陆军的火炮一样存在射速的限制。在实战环境中，一门军舰舰炮的射速甚至超过一个连的地面火炮。所以就目前的情况来看，舰炮暂时还无法被淘汰，除非有了电磁炮之类的新武器。相比较舰载火炮，电磁炮最大的优势就是快。可以简单列几个数据横向对比一下，战斧导弹 0.72 马赫，折算下来是每秒245米，美军航母的主力战斗轰炸机 F-18 大黄蜂 1.8 马赫，折算下来是每秒613米，MK45 舰炮的炮口初速每秒807米。如果电磁炮发射10公斤的惰性弹丸，速度可以达到 7.3 马赫，折算下来是每秒2500米。结果很明显，电磁炮的失效性更高，效率是现有导弹和战机的数倍。在针对比如导弹发射车快打快撤的目标时，战区值班飞机都可能反应不过来，更别说航母打击群上的战机了。再结合一下现有的侦察体系，比如预警机、无人机，杀伤效率更上一层楼。只是就当前的科技水平来看，电磁炮想要上舰还需要一段时间。现代舰炮之后的发展大概率还是更大更猛，舰炮对岸轰击的时效性明显高于战机实施近距离火力支援。在使用精确制导弹药时，舰炮的命中精度也不比导弹逊色，价格也比导弹好，火力连续性更是远胜导弹。舰炮唯一的问题就是口径一般不够大，对目标的毁伤效果一般，而且舰炮的最大射程与导弹之间还存在很大的空缺。所以舰炮的后续发展就是威力更猛，射程更远。就比如美国为朱姆沃尔特级研发的 AGS 先进舰炮系统，155毫米的口径，62倍径深管，发射一般炮弹时最大射程40公里，发射远程对陆攻击弹药最大射程185公里，性能实打实的好。可惜的是一炮未开就要被拆，不过这是朱姆沃尔特级的问题，与 AGS 先进舰炮系统无关。总的来说，适度的破坏力、适度的射程、庞大的载弹量、不差的精度、较快的射速、易于保养等等特点，无论是护航还是驱逐任务，舰炮都能发挥一定的作用。还是那句话，导弹或许不是万能的，但舰炮一定是有用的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。各位觉得舰炮未来会发展成什么样子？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。如果内容有不对的地方，各位也可以在下方指正。我是火力君，下期见。